我现在已经到了这个武汉软件职业学院的15栋学生公寓的门口，在我背后的这个公寓里面有接近200个房间。众所周知呢，武汉是一座大学城，有着武大、华师、华科许多这种国内知名的这种高校，在往年的这个时候是许多大学生返校的时间。在以往这个时间里面，在这个15栋的这个宿舍里面，应该是有很多这个大学生走到了宿舍里面，从家里拿回来的行李，带回来的年货，拿起了课本去教室上课的一个时间。但是现在呢，因为这场疫情，这里已经变成了一个临时的隔离点。我们这一栋楼呢，总共是有这个预留的是400个床位，但是这个400个床位的每一个房间里面呢，我们现在是备的是2张下铺的床，同时呢，这个我们已经准备了这个3件套，盖的，还有被的、垫的，还有枕头，同时我们还准备被每一个床位补充一双被子。好，每个房间我是拿2套配的，好，包括这个楼的拖鞋，还有牙膏。牙刷，洗洁精，洗手液，卷纸，毛巾，还有垃圾袋。我们学生的物品分成3类，被褥类嘛，就跟它一卷就好了，对不对？再就是日常的洗漱的用品，好，把它归堆。贵重物品，电脑啊。就是这一类的，无论是手动的电脑，还是这个台式的电脑，我们呢就登记好。那些有情感记忆的、有情怀的这些东西，我说千万，比如说他的获奖证书，或者说一张明信片，或者说他某一个杯子是弄写了他的名字的，我说这一类的东西尽量关注到。这里呢将住进来200位这个与新冠肺炎的密切接触者。这个学生宿舍已经，我们可以在现场看到已经被彻底的腾出来了，在每个房间都已经基本上收拾干净了。然后其实我们从每个房间里面呢还可以看到许多学生平时生活的一些气息，留下来的一些痕迹，现在里面都已经换上了新的铺盖，配备了新的这个洗漱啊生活用品。